世界上有这么一个人，无论你身在何处，他都无时无刻地牵挂着你，不管你成不成功，他都把你当成宝。你每天在外面为生活奔波忙碌，别人在乎的是什么？他们只在乎你钱赚的多不多，职位高不高，房子大不大，开什么牌子的车。但只有他在乎的是你吃得饱不饱，穿得暖不暖，活得苦不苦，干得累不累。这个人就是妈妈。我们一天一天的在长大，妈妈却一天一天的在变老。她的眼角有了皱纹，黑发变成了白发，她的双手不再细嫩，皮肤不再光滑，她饭菜的味道越来越淡，走路的速度也越来越慢。我常常会跟时间说，请善待我妈妈，不要让她老得太快，因为我还没好好的抱抱她，也别让她走得太远，因为我还想好好的孝顺她。我希望大家能把每天都当作是母亲节，多抽空陪陪妈妈，多跟她说说妈妈